今晚我们将跟着一头金色长发的玛雅公主，踏上一场奇幻的深海漂流。让我们一起跟着海浪规律的律动，渐渐进入最甜美的梦乡。故事开始了。在一个与海相伴的遥远王国里，住着一位勇敢又温柔的玛雅公主。每天傍晚，她最喜欢坐在城堡的木码头边，听着海浪唱歌。这天夜幕低垂，海豚好友凯突然游了过来。凯的眼神里满是焦虑，他轻声对玛雅说：“公主，不好了，守护海洋的魔法夜光星掉进了漆黑的深海海沟，没有它的光芒，所有的海洋生物都迷失了方向，没办法安心入睡。”玛雅没有犹豫，她提着一滩温暖的小油凳，踏上了她的魔法小木船。别担心，凯，我们一起把光明找回来。小船缓缓推向远海，四周渐渐变得漆黑。这时，海面上突然亮起了微弱却温暖的光芒，一群发光的水母优雅地浮出水面，它们像是一滩滩在水里漂浮的彩色小夜灯。水母妈妈轻轻摆动触手，围绕在小船身旁。它们用身体散发的柔和光芒，帮玛雅照亮了前方充满暗礁的危险海域。玛雅伸出手，一只小水母轻轻碰了她的手指，像是在说：“勇敢的公主，跟着我们走，别害怕。”穿过水母银河后，前方遇上了分叉的海流。这时，博学的海龟爷爷皮普缓缓游了过来。皮普活了100岁，是这片大海最棒的导航员。他对玛雅微微笑，拍动着巨大的匣足，在前方带路。皮普引导着小船，精准地启入了一条隐藏的温暖洋流。这条洋流就像是一条神奇的魔毯，载着玛雅和小船，平稳而快速地避开了群望的漩涡，直接奔向那座神秘的深海海沟。终于，他们来到了黑暗海沟的边缘，这里深不见底，连月光都照不进来。正当玛雅苦恼该怎么下去时，海底深处传来了低沉悠扬的歌声。那歌声无比温柔，像是一首古老的摇篮曲。一只巨大的温柔蓝鲸从深烟中缓缓浮现，它张开温暖的眼睛，而它的鼻尖上正小心翼翼地捧着那颗失落的魔法夜光星。玛雅惊喜地伸出双手，接过了这颗沉睡的海星。当海星回到珊瑚礁的那一刻，耀眼的光芒像涟漪一样扩散开来。这不只是一场拯救，更变成了一场静谧的庆典。当魔法海星的光芒温暖了整片海域，原本疲惫的海洋生物们纷纷围绕过来。害羞的海马吹出一个个彩色的泡泡，在月光下闪闪发光。成千上万的银色小鱼排成队伍，在水面下跳着无声的圆舞曲。玛雅公主靠在船舷边，看着这幕奇幻的景象，忍不住开心地笑了。大海不再寂寞，她正用自己的方式对为这位勇敢的金发女孩说谢谢。这时，那颗美丽的海星轻轻晃动，从珊瑚礁上飘了起来。它绕着玛雅的小船飞了3圈，留下一道金色的光轨，最后化作一条小小的
闪行着微光的星光项链，温柔地戴在玛雅的脖子上。蓝鲸爷爷发出低沉而满足的呼噜声，在远处喷出高高的水柱。那水柱在月光折射下，竟然在夜空中架起了一道梦幻的星光彩虹。这是海洋给予玛雅最珍贵的守护承诺。内闹的庆典渐渐安静下来，吸，吸，海浪的节奏变得越来越慢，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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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发光的水母们排成一条温暖的回家之路。海豚凯与海龟皮普在两侧护航，轻轻把小船推回了城堡的码头。玛雅躺在舒适的毯子里，一头金发自然散开。她摸着胸口温暖的星光项链，带着满足的微笑，终于闭上了眼睛。这一次，她知道这片美丽的大海会永远守护着她。晚安，勇敢的玛雅。晚安，神秘的大海。